徐老师教室，故事狼。不爱整洁的小杰。有个小朋友，他的名字叫小杰，就是清洁的杰，可他并不爱整洁，从不主动收拾。一天，妈妈吩咐小杰要在他下班前把屋子收拾好，否则就要罚他。小杰总是把妈妈的话当耳旁风，由于书桌上放满了东西，于是他就坐在地板上玩。他拿出了心爱的玩具，开心地玩着。这时电话响起来了，小杰立刻站起来跑去接电话，怎料他一脚踩在玩具车上，身子顿时失去平衡，上半身向后一仰，啪的一声摔了个四脚朝天，疼得大哭起来。这时小杰终于知道不爱收拾是不对的，从此书桌和地板不再乱糟糟，小杰经常帮妈妈做家务，把屋子收拾得整整齐齐。小朋友，你爱整洁吗？